刘老师，我们的林川宇啊，林静宇老师，真的就是帅哥是，真的是，他已经想说你就是他的接班人，就是你唯一的你啊，真是太棒了。这首歌的电影大家都知道这首歌的含义啊。好，我们李老师特别用微版的方式来唱这首经典的哈雷兄的歌曲《马鞍情歌》，Muscle。总是想起我往日的他。